超大声的，很大声哈，你有听到？好，太扯了，这个叫做正常，骗笑一个。空转 N 档空转的时候不会有，现在入档 D 档的时候就有。这样子怎么可能正常？原本交车的时候都没有，开了1-2年就突然间出现这种问题，这个应该不算是正常。